这也太离谱了吧！你戴着氧气面罩潜水呢，突然过来一个人把你氧气面罩揭了，然后问你要不要拍照啊，付费的那种，都生死时刻了，你都变成砧板上的鱼肉了，你敢说不吗？最近三亚警方就打掉了这么一个犯罪团伙，抓了7个人，这帮人就是趁人家游客正在潜水的时候，把人家氧气面罩给摘掉，再问要不要拍照，强迫交易。我真是很久没有听过这么离谱的事情了。本来疫情期间旅游业整体都很惨，现在迎来了恢复的机会了呀！人家淄博的烧烤、哈尔滨的冰雕、天水的麻辣烫都抓住了机会，成功出了圈。可是像三亚这些旅游资源更加丰富的地方，上榜的反而更多都是负面消息。你说这经济上是南强北弱，可怎么到了旅游上就变成北强南弱了呢？恐怕还是因为形势使然。就拿淄博、哈尔滨和天水来说好了，这几个城市现在正面临的都是非常紧迫的老牌的工业城市的转型需求。像哈尔滨，曾经共和国的长子；淄博呢，拥有全部41个工业大类中的39个，曾经拿下过诸如首辆双层大客车等等若干个全国第一。还有天水，也是曾经著名的三线建设承接地，甚至一度还是全国第二大芯片城市。现在也还有一家科创板的上市公司华天科技。但是随着全国经济中心的南移，这些城市曾经的优势反而变成劣势了。在资源枯竭、产业升级、业态重塑的现实和曾经的这些产业工人的生机需求下，像烧烤、像麻辣烫这些成本不高的就业项目，自然就变成了首选。所以呢，趁着现在互联网的流量趋势变化，这些地方利用自己的优势，尽可能的抓住机会。比如说天水，它盛产麻辣烫的灵魂内核，就是当地的特产干谷辣椒啊，什么秦安花椒、麦积花椒，这些呢都是国家地理标志产品。而哈尔滨的气候条件以及相对完善的基础设施，使它成为了冰雪经济中当仁不让的一哥。还有淄博的烧烤，也是默默沉寂了几年之后，终于以自己的实诚迎来了爆发的一刻。也就是说，旅游几乎是他们目前能抓住、最有可能，甚至是唯一的机会了。但是南方不是，南方的选择太多了。就拿海南来说好了，全省都是经济特区，这些年各种优惠政策不断，旅游业上又有山又有海，还暖和，资源得天独厚，根本不缺游客。可是它的旅游市场多年来总体给人的感受就是乱，整顿了无数次总是没有效果。这个事儿说到底，恐怕还是一个急迫度的问题。对于大多数的游客来讲，一个旅游地可能只会去一次。可是对于一部分商家来说，他如果想从每个游客身上挣到更多的钱，最简单、最直接的办法就是宰。虽然说现在信息发达，网络曝光力度很大哈，但是有没有发现，往往舆论发酵的结果都是针对某一个地方的？比如说前些年38元一只的大虾，还有雪乡几千块钱一晚的客房，还有各种宰客。节前油价还在大涨啊，短短几天假期过去就已经出现了直线跳水了。当然，我这里说的是原油哈，加油站卖的那个汽油反应是没有这么快的。7天的时间里，布伦特原油的价格从每桶95美元的高点跌到了84美元。那么，原油突然跳水这个事儿，对于我们会有什么影响呢？总体来说是件好事儿。首先往小里说啊，原油跌下来，我们开车搭的那个油才会有机会降价嘛。而往大里说，最近原油的大涨其实对我们的经济是造成了很大的压力。这种压力分为内部和外部的。内部呢，我们作为世界工厂，以制造业为主，原油作为工业血液，它价格的飙升会使得我们企业的生产成本整体的提高。今年下半年，布伦特原油从70多涨到90多，那企业的成本就上升了呀。可是下游的需求又很疲软，所以企业没有办法转嫁成本给下游，盈利就出现了下滑。所以其实现阶段油价下跌对于经济复苏是有利的，而另一方面的压力是来自于外部的。原油上涨会推高美国的通胀，这样来呢，就使得美联储更有加息的冲动。而市场如果预期利率还会继续提高，又加大咱们的人民币贬值的压力，加剧资本的流出，加速资产价格的下跌。而油价一旦回落的话，这个压力就会得到了缓解。那为啥油价突然下跌呢？一个原因是市场层面的，其实油价跟利率本来自身就会存在着一个反馈调节机制。什么意思呢？油价上涨，它会推高利率。同时，利率上行又会给市场造成经济活动会减弱、原油的需求会下滑的预期，从而又造成油价下跌。另一个原因呢，是来自于供给层面的。石油大户沙特松了口，说如果油价偏高，沙特愿意采取增产的动作。今年在各种复杂因素的相互作用下，油价似乎都变成了一个大反派了，它成了经济和市场的反向指标。甚至我们多次看到两桶油一拉升，A 股就大跌的情况。
这两年大盘是惨不忍睹，但是两桶油却赚了不少钱，股价也接近翻倍。这风水不知道会不会在今年底轮流转呢？感觉中国有两个东西是谁来了都没招，一个呢是中国足球，另一个就是大 A 股。大 A 现在逼到国家队又出手了，上个礼拜五不是有多只央企 ETF 的成交量显著放大吗？像央企科技 ETF 比前一天放量 7.8 倍，央企创新驱动 ETF 放量4倍，谁干的呢？之后呢，中国国新控股发布公告说是旗下的国新投资买的。话说要不是国家队出手，可能上周五 A 股就又见到3000点了。说起来真是奇怪哈，就人家的股市是涨涨跌跌，咱的大 A 是涨涨跌跌跌跌跌，反正怎么都起不来。那针对这回的就是政法大学资本金融研究院院长刘继鹏教授认为，其实现在中央政府决心非常坚定，就是一定要把大盘拉起来。但是呢，其实利好也出了不少了，为啥决心这么坚定，但是市场就一直没有信心呢？刘继鹏是资本市场改革的重要推动者之一，谈了几十年的资本市场改革了，但是 A 股一直是个不争气的吧，搞到刘继鹏现在的画风是干脆劝股民先别入市了，等制度完成调整跟改变了以后再说。但是咱们已经有2亿散户加6亿基民了呀，估计现在大多数人都已经套结实了，就连胡锡进胡主编都被割了韭菜，人家几个月前一边喊着对股充满信心一边买入的，但老胡最新一次晒账户是已经亏了27000了，所以搞得老胡都说我现在也不太敢表达自己对于股市的长期走势有信心了。那么关于 A 股的问题到底在哪里呢？在十月份的一次采访中，刘继鹏隶属了 A 股的高价发行、违规减值、一股独大等等各种问题，认为制度应该完善。现在咱们 A 股5300多家上市公司了，数量世界第一，融资额世界第一，然后呢大股东频繁的减持，投资人怎么才能挣得到钱呢？刘继鹏说散户才是 A 股的上帝啊，咱们应该保护投资者的利益嘛。但是呢，当下的市场结构下是交易所把上市公司当作服务对象，然后呢，经济学家马光元也说，在一个成熟的市场中，没有公司会抢着上市的。一家公司它要真缺钱的话，它首先想到的不会是到股市里去融资，因为股市融资这个事情是很贵的。但是在我们国家居然上市要排队的，只要上市就一下暴富了，所以很多的人他上市是奔着圈钱去的。咱们都知道制度上有问题，不过呢制度的完善这得一步一步来，可现在的 A 股你看这情况恐怕都得需要进 ICU 抢救了，所以怎么办呢？刘继鹏的建议是标本兼治，干脆先让央行平准基金什么的入市吧，花上个3-4万亿来买股市吧，最好指数一下拉到4000点以上吧，因为 A 股上涨1000点就可以带来25万亿居民的财富收入。那股市起来了，股民挣钱了，消费不就增加了吗？不促进了实体经济了吗？这个链条在美国那样的成熟资本市场国家是屡试不爽的，而且大国崛起啊，必须要金融科技双链条发展，双链竞争相辅相成，所以股市是一定要搞上去的。然后呢，光砸钱也是保不住4000-5000点的，早晚还会下来，所以呢，接下来还得赶紧抓紧时间完善制度。这个事儿就好比像是一个人生病了发高烧，你要救他的命，先要降温，赢得时间。普里戈任和他的瓦格纳雇佣军似乎在给全世界开了个玩笑，一向被认为是普京亲信的他，先是闹出今天兵变，兵锋直指莫斯科了，结果一个晚上就偃旗息鼓。现在的情况是，普大厨扔下了几万的雇佣军，孤身转投了白俄罗斯。这样呢，就像是咱们大 A 的股民一样，手里拿着的股票是慢慢雄突，一路在亏钱，好不容易横盘稳住了，突然又来了个跌停，然后股吧里面吵吵闹闹的，大家都在担心公司是不是完蛋了。结果第二天却神奇反转，上演了一个地天版。那到底是怎么一回事呢？接下来咱们就在已有信息的基础上，争取在3分钟里搞清楚这个事情。首先第一个问题，为什么会有瓦格纳呢？其实雇佣兵就是欧洲的老传统了，不光俄罗斯有，很多国家也有，比如著名的黑水公司。相比正规军，雇佣兵会更加灵活，可以用来做一些上不得台面的事情。像这次事件主角普大厨就曾经被爆出说，他在2016年通过网络干预过漂亮国总统的选举，以及参与过叙利亚的内战等等。那么在这以前，普大厨是普京的亲信。俄乌冲突爆发以后，大俄在正面战场上的兵力不足了，不得已让瓦格纳出马了。一开始瓦格纳只有几千人，但是打着打着发现这点人不够用啊，于是就大肆的扩编，甚至连监狱里的犯人都给提出来补充到队伍里去了。那现在呢，就扩充到了几万人的规模。
第二个问题，为啥大俄的政军拉垮，可是瓦格纳却很厉害呢？这个事儿咱们有经验啊。清朝的时候，太平天国一爆发，满清不是有着好几十万的绿营常备军吗？但是呢，战斗力实在的拉垮，根本挡不住那为了活命而造反的农民军。但是反观曾国藩的湘军和李鸿章的淮军，战斗力就很强。为啥呀？这里面其实还是一个利益的问题。绿营他只是打工拿军饷的皇帝而战，而湘军和淮军还多了一个保卫家乡的职责。用现在的话来说，那就是多少还是有点股份的。第三个问题，为啥瓦格纳这么快就认怂了呢？就目前掌握到的信息，事情很可能是这样的。毕竟任何一个国家都明白，任这样一股力量做大是非常危险的。所以呢，俄罗斯国防部一方面限制弹药供给，另一方面要求这些雇佣兵直接跟国防部去签合同。这事就等于是让他们绕过包工头，直接拒绝包工头在里面赚差价了。而没成想，这普大厨脾气挺大的，直接就掀桌子了。但是啊，包工头毕竟只是包工头，虽然手下有几万人，但是打工人对于包工头并没有忠诚度。你带着我们赚钱可以，但拿我们当炮灰给自己博功名不行。而且呢，瓦格纳的武器弹药全是俄罗斯国防部在提供，这个兵变的理由不也是因为国防部不给他发军火吗？更加重要的一点是，瓦格纳的口号是鲜血、荣誉、祖国以及勇气，所以呢，他跟西方价值观以及利益是冲突的，导致他不可能得到来西方的资助以及认可。因此，一场根基不够、缺少军火又没有外援的兵变，能在24小时内以普大厨远走白俄这种相对温和的方式解决，已经算是最好的结果了。说起来，现代战争主要就是在拼耗材，比谁的导弹无人机多。在这背后呢，则是经济和工业实力的比拼。大俄偏科太厉害了，军事实力是很强，但是经济一般，工业体系也不够完整。老师的铁饭碗要没了吗？现在看起来，教师很有可能会是第一个被砸碎的铁饭碗。最近厦门年薪20万招聘没有编制的中小学老师1400多个岗位，来参加笔试的只有850个人。有网友说，硬要有编制的月薪3000，也不要无编制的月薪20000。看来对于很多人来说，不是教书育人的理想有多吸引人，而是干到退休的铁饭碗更香呀。其实就在去年，这教师资格考试的报名人数还高达1144万，比2012年17万翻了66倍。但是现在看起来，说真的，当老师端铁饭碗的日子也许开始倒计时了。北京丰台区一份中小学教师需管校聘工作文件提出，对于聘期内年度考核不合格的教师，聘期结束之后学校可以不再续聘了。说白了，就是在尝试打破教师的铁饭碗。那么为什么连教师铁饭碗也不牢靠了呢？其实除了财政收入压力大之外，更主要原因是学生不够了。去年全国就有1.3万幼儿园关闭，有机构预测在校中小学生人数今年达到峰值1.46亿之后就会加速下降，2025年到2028年可能平均每年减少1-2百万，2028年到2035年每年可能会平均减少3-4百万，到2035年中小学在校生的规模比2020年的1.4亿减少3000万，减少大约1/4呢。而且当时做这个预测的时候用的总和生育率是1.5，但是2021年总和生育率已经降到1.15了，所以说最后的这个实际数据可能会比下降3000万这个数字还要多。根据中国人口预测报告，到2035年的时候，可能至少会有1半的小学因学生不足被迫关闭。到那个时候，全国可能会有150万名小学老师和37万名初中老师没有学生可教了。其实这几年有很多地方都在讨论教师退出机制，包括实行末位淘汰呀，甚至干脆就取消事业编，改成聘任制，合同期满续不续约看表现。总之呢，就是要打破铁饭碗。还记得前几年深圳招中学老师，牛津、剑桥、清华、北大的名校生蜂拥而入，单一个深圳中学清北毕生就有100多人，搞到很多人都感慨说这个清北的尽头是深圳中学呀。但是呢，有不少当初抱着编制梦、抱着教师梦的名校生，后来又都离开了。为啥呀？他们吐槽说太累了，除了教书，还要做学生保姆，生活起居都要关心，还要做家教。学生和家长每天有无数的问题要解答，简直24小时一周无休。但到手的工资14000，跟深圳的房价比，全是眼泪。所以呢，这个职业本来就挺辛苦的。如果教师不再是铁饭碗了，还会有很多人愿意去当老师吗？其实啊，如果真没了铁饭碗的保障的话，恐怕还是得考虑给老师们提高待遇。同时呢，学生少了，可以逐渐的小班化，降低老师的工作量。当家长的都希望孩子能碰上负责任又有水平的好老师，而如果要是真的没有了铁饭碗还愿意当老师的，估计基本上都是真心喜欢教书育人这个职业的。再增加老师待遇，优胜劣汰，估计还是真能留住一些好老师的。别忘了，
董宇辉也是老师出身呐。茅台和瑞幸的这个联名咖啡真的是赢麻了，我是从来没有见过朋友圈有这么密集刷屏的。至于这个酱香拿铁的味道怎么样，我觉得酱香味儿确实挺浓的，味道也还行吧。但是咖啡里面放酒，这喝了之后还能开车吗？会不会是酒驾呢？根据瑞幸客服的回应说，酱香拿铁里面用的是白酒风味的厚奶，还有53度的贵州茅台酒，酒精度呢低于0.5%，但是对于孕妇啊、对于未成年人以及驾驶员和酒精过敏的人来说，还是不建议饮用。然后作为一个数学学渣，我努力换算了一下，血液中的酒精含量大于或等于每100毫升20毫克，就达到了酒驾的标准。而每100毫升20毫克，这是什么概念呢？大约相当于喝了一杯啤酒。那啤酒的酒精度数一般是3%到5%左右，一瓶啤酒大约是600毫升，可以倒3到4杯。一杯啤酒大约是170毫升，一杯咖啡大约是240毫升。那么4到7杯酱香拿铁的酒精含量可能就等于一杯啤酒了。也就是说，如果你连着喝4到7杯酱香拿铁的话，可能就达到酒驾的标准了。但是呢，这个计算纯属个人闲的，它很不精确啊。所以大家记得，开车不喝酒，喝酒不开车就对了。然后呢，再说回茅台。先是有了茅台冰淇淋，现在又有了茅台咖啡。在努力跨界的背后，我仿佛看到了这位白酒一哥在努力向年轻人示好啊。因为毕竟一直以来呢，茅台没有进优，但是茅粉们对于茅台价值最大的担忧一直都是觉得年轻人以后会不会喝白酒了呀。所以呢，用咖啡、用冰淇淋这些东西来链接年轻人，就是茅台的远虑了。在茅台冰淇淋2023年度的市场工作会上，茅台的董事长丁雄军就说了，他说其实这个茅台冰淇淋并不是简单的消费商品，它是一个战略级的产品，是为了培育年轻的消费者，茅台的酱香口感，推动茅台品牌的年轻化和时尚化的重要抓手，抓住年轻人就抓住了茅台的未来。而且茅台的2023年的半年报也特别提到说，在报告期内推出的3款冰淇淋新品的市场表现都非常的良好。总之呢，茅台冰淇淋、茅台咖啡，这些都是茅台布局新生代、不缺年轻化的多元战略路径，降低名酒的首次体验的门槛，提前让年轻人筑巢，完成美好记忆的心智预售。至于这个事儿对于经营上能有多大的拉动，这个就应该不在公司短期考虑范围之内了。最后呢，我个人是感觉这18块钱一杯的茅台咖啡可能会比66元一杯的茅台冰淇淋能够更加广泛的链接年轻人，你们觉得呢？